嘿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车人速成班，我是杰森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张3星地图《繁花巴比伦》。繁花巴比伦这张地图呢，虽然说已经过了信图期，但是因为赛季车厂指定地图的存在，又一次变成了不可禁用并且高出场率的地图。如果说 S12 赛季有无限的0号实验场，那 S13 赛季就有无限的繁花巴比伦。好吧，那既然如此，就让我们赶紧来看一下这张地图的跑法吧。这张地图的起步比较讲究，因为第一个弯道过后直接就是加速带，所以我们必须保证在通过第一个弯道之后就有一管氮气可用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一般会有3种方式来进行起步。首先呢，就是即时跑法常用的断痕加侧身单喷起步。这种起步速度很快，但是不太适合实战。实战中因为起步对抗比较多，很容易被撞掉小喷，所以经常会导致车速不够，无法直接挤满氮气。然后呢，就是我常用的在段位中加入卡气的起步，也就是段位后只使用一次小喷，然后卡气再次使用小喷提速。还有一种呢，就是段位加小标双喷或者段位加段位的起步。这3种起步都是可以的，根据自己的习惯来选就好。如果实战中出现被干扰的情况，第一个弯最好选择双刹甩尾来加强集气。甩尾后开氮气踩上加速带，然后向左快速出弯，出弯后卡气补满氮气，小喷至少流到通过左边这个花坛一半的时候再用来延续。氮气消失后直接再开一管氮气，开氮气的同时直接开始漂移，依靠小标双喷的惯性拖过这个弯道。这里的小喷不要用来延续氮气，延续的话会影响到下个弯道弹射的出发率，双喷直接用来提速就好。当然这边也是可以用快速出弯的，小喷一样不要延续氮气，直接用来提速。接下来这边尽量弹射，弹射后的路线会比不弹射好很多的。然后飞跃，这边带仙鹤的注意，一定不要在这个第一块区域落地，不然就会浪费一次宠物特效。这边落地之后无限靠近左边的墙，然后在与这个地标平行时开始向右转向，转向好的车要晚一点再开始转向。如果真的是无法依靠转向通过这里的话，也可以选择刹车甚至侧身来通过这里。如果选择刹车和侧身的话，就尽量保留最后的落地喷，这样的话就不会特别的拖了。过来之后快速出弯延续氮气，有仙鹤的话60%以上氮气就不需要卡气了，2次出发是足够挤满氮气的。没有仙鹤的这边可以在平台上集气，也可以落地集气，但是尽量保证踩上飞跃加速带之前车速在300到310公里之间，不然的话就会飞得比较奇怪，小喷短的车可能会延续不过来。落地后最好用弹射通过这个弯道，然后这边的撞墙延续现在很难撞起来，所以一般都会选择放弃撞墙，直接转向或者卡气过来。如果没有集气宠物的话，也可以甩尾过来。你要是非要撞的话，我也能教，只是撞起来的几率是真的不高。撞的话其实也很简单，就是对准这一块区域撞过来，也就是这边有一点坡度的这个地方。现在和之前不太一样了，之前只要保证氮气长度就会很容易撞出来，现在不管怎么撞都是有几率撞不出来的。如果真的撞出来了，就延续2次，然后立刻卡气减速，避免飞起来。其实这边延续与否差距并不是很大的，反倒是撞不出来的话会慢很多，所以现在也是都普遍选择放弃这个延续了。然后接下来的这个延续从右边延续到左边，卡气经常会断延续的话，就提前卡好气，然后尽量清楚氮气的持续长度，从氮气最后要消失的地方再使用中段落地的落地喷进行延续，然后尽量延续的远一点。最后到左边的加速带上也是可以多待一下的，然后再转向进入室内。进入室内不要甩尾，直接开氮气，然后向左小飘双喷连续2次。如果是双升的话要去触发特效，所以在中间直接断掉延续再开氮气，然后接下来的快速出弯要用刹车减速，这样就可以依靠路线直接踩到加速带。不用刹车快速出弯的话，也可以在空中一边延续一边刹车减速。其他出伤之外的车辆呢，可以直接延续到底，然后进阶再开氮气，也可以中间一样断掉氮气，尝试做出 WCWW。 不过其他车辆飞跃踩下车比较容易断氮气，最好还是依靠路线延续或者延续到底再开氮气吧。总的来说这张地图还是有点难度的，尤其是几次转向对路线的要求还是比较高的。不过要这样想啊，多练几次换来轻松的上分之旅还是很划算的呀。
好了，那我们今天就这样吧。喜欢我的朋友别忘了点赞、订阅、收藏。我是杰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